转校时读了32年的书，我还想再读32年。你小时吧，我会让你的声音更细腻。来小时吧，让你的学业 rock 起来。这才是我要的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09111班的余泽龙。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美丽的苏格兰小城邓迪市。现在我们的后面就是风景优美的 Tyne River 和高尔夫球发源地圣安德鲁斯。在母校百年校庆之际，我非常衷心的祝福母校越办越好。校史学子陈玄俊，这里是英国曼彻斯特大学，学生在此攻克学校七艺之首，并预祝母校能在下一个百年里英才辈出，桃李天下。我们是09届的校史学子，英国诺丁汉环境科学小分队，祝母校百年华诞，希望在校史的校史学子能够好好珍惜这段时光，然后校史有更多更强的后备军，在世界各地将校史精神发扬光大，让我们一起祝校史生日快乐。我是09届校史毕业生，我们在英国诺丁汉，我们是建筑环境工程的学生。想当年我们在校史的时候还是95周年校庆，现在都已经是100年了，我们分外的想念母校，所以我们在这里想祝校史生日快乐，桃李满天下。3年了，我们一直心系母校，怀念学习和生活中的点点滴滴，感谢校史给我们带来的一切，祝母校生日快乐。我是校史10届校友徐杰俊。大家好，我是校史10届校友社会力。大家好，我是校史10届校友朱日成。大家好，我是校史10届校友陈安琪。大家好，我是10届校友戴淑云。我们现在在英国的诺丁汉，祝校史百年生日快乐。我是10届校友史志浩。大家好，我是10届校友郑辉。我们在英国诺丁汉，在母校百年华诞之际，祝母校生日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校史10届校友张潇，在英国诺丁汉，祝母校史百年生日快乐。我是09级校友李婷婷，在校史百年华诞之际，祝校史。大家好，我叫张潇丽，我是来自宁外06届校史09届的学生，目前就读于剑桥初级系。其实今年刚刚毕业，然后我目前所在的是剑桥著名的 King's College 国王学院，这边可以看到是那个 King's 非常有名的喷泉的建筑。今年是校史的百年华诞，我在这边恭祝母校越办越好，繁荣。大家好，我是宁外06届校史09届的马可仁，我在剑桥大学读经济。现在我背后的这条就是剑河，很多人经常在上面划船，今天比较冷，所以没有很多人在划船。今年是校史的百年华诞，祝校史桃李满天下，高考早日考过证。大家好，我叫徐翰林，我是校史09届的校友，现在在剑桥大学读工程系。我希望校史可以像剑桥一样再办700年。大家好，我是宁外06届校史09届，我叫菊阳，目前就读于剑桥大学经济系。我现在所在位置是 King's College 国王学院，这是一个高富帅学院。他的有个癖好就是喜欢养牛，大家看那边有。好高级。首先呢，我要祝校史生日快乐。其次呢，我希望校史能够输出更多的人才来剑桥。目前我们这里人丁稀少，所以欢迎更多的人。大家好，我是校史08届学子于天宁。我是08届的金达。我是08届的曹静。我们现在在 London School of Economics 伦敦政治经济学院。感谢母校校史对我们的栽培，让我们度过了一个十分轻松愉快的中学时代。在校史中学度过了人生中最美好的6年，在此我非常想念各位同学和各位老师。在这里，我想祝福我们的母校校史100岁，生日快乐！大家好，我是10届的张阳璐，是11届的张文豪，我是12届的蔡颖晶。我现在是伦敦政治经济学院哲学与经济系的大三学生。我是本科大二的经济学生。我是本科大一的数学经济学生。在此，我们祝母校生日快乐！有个大的卡。大家好，我们是08届的温子雪、盛书天、何军。
在母校百年华诞致敬，祝学校的老师工作顺利，同学们学业进步，母校越办越好，校史中学生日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校史零八届的徐帅，现在在 LAC 念书。大家好，我是校史0802届的崔雨霞，我现在在宁波读书。我们在这里呢，祝校史100岁生日快乐。对，生日快乐，天天向上。祝母校生日快乐。祝校史生日快乐。伦敦学子祝校史100岁生日快乐。